会就像花儿站在春风里，而这次是朵黑色牡丹。二姐暌违九年复出，不止歌声惊艳，服装更是吸睛。设计当然找来最熟悉的婚纱教母。我接到她电话的时候，实际上有点紧张，是因为时间还蛮紧凑的。第二次跟我讲说，我可不可以穿长裤，我说不行。最后还是穿长裤。这套价值差不多30几万。想在台上轻盈自在，这套由黑色牡丹亮片所点缀的水袖斗篷裤装，重量1公斤左右，长度大约146公分，利落又不失隆重。不过两人配合多年，二姐还是有些穿衣准则，不准碰。简就一直不肯露，因为她觉得裸露对她来讲不太适合她了。前露腿还 OK。这次就。全部要包。坦言战袍来来回回修了3到4次，甚至表演快到了才知道要穿什么，这个过程实在不太简单。不过翻开过去将会演出，不少服装都是出自伶俐之手。从2008年的初登场演唱会，再到2015年的25场丰满演唱会，将会至少换了28套，而服装也不止仅限黑白。顶着一头红色假发，搭配 bling bling 礼服，不管是低调黑白还是鲜艳色彩，舞台上将会亮丽登场，背后多年伙伴功不可没。三立新闻王胜林去台北报道。